我们今天来看这一章《六祖坛经》里面，六祖慧能大师他是一个证悟的人。一般祖师大德讲的话，我们说论啊，什么论，或者是善书，他留下来的一些警惕世间的语言，就警示语，我们只能这么称呼。但是他能够讲经，把六祖大师讲的话变成一个经，各位，这不容易啊！一定是他符合了佛的心意，符合了佛的思想，符合了佛修道的精神，才能变成一部经。所以六祖大师不是普通人，他往生了以后，整个肉身不坏，现在供奉起来。我也曾经过去参拜过，我对他老人家很敬重，很敬重哦。他写的这个《六祖坛经》呢，我们从里头可以了解到，提醒我们末法的众生这个修行的重要，还有他那个核心的价值不能偏差。各位，他讲这么一句话：迷人修福不修道。迷人呢，也就是比较迷迷糊糊的人呢，他方向偏差了。这一种比较没有重视这个内涵的人，迷人修福，所谓修福就做善嘛，行善叫修福，不修道，他只有行善，但是他不修道。道是什么？讲内心的那种清净光明，这叫做修道。他只有修善，但是他不修道，只言修福便是道。一般迷迷糊糊的人呢，他只是说我修善就是道啦，就是在修道一样的道理。一般人误会了，这一般人很容易就走偏差了。布施供养浮浮边呢，我们能愿意去救济布施，能供养大众，供养这些法师们，护持三宝，布施供养福无边。你的福报是无量无边的大，你只要在世一口气在的时候，你愿意这样去做，以后不管你在世或者是你往生了，福报当然是很大，因为你种了善因嘛，以后善的果报就自然回到你身上。所以你有布施过，你有供养过，你的福报就会无量无边的大。但是心中三恶原来造啊，虽然你愿意布施，愿意供养去修善，但是你心中的三恶，三种恶，什么？贪嗔痴。你的贪心、嗔恨心，嗔恨就是你暴怒啦、发飙啦、讲恶毒的话啦、脸色啊突然间很不好看，稍稍不如意，马上采取行动要对付别人。各位，这个心中的三种恶毒的念头，原来还是一样，它没有改变，没有转换，它还是一样秉持这种行为模式，就一直在造无量无边的贪嗔痴的这一种罪业。所以心中三恶原来造，还是一样继续的持续不断的在这一方面一直堕落。你将修福亦灭罪，他计划安排，希望将这个修福修善，想要来灭他的罪业。因为你心中这种贪嗔痴所造的罪业，他想说我修善是不是可以来弥补啊？是不是可以来改变？各位，是错的。后世得福最还在，你下一辈子得到的福报，你所做的行善，你福报很大哦，但是你的罪业，心中那种贪嗔痴罪业还是依然存在的。所以你们各位一定要知道，小乘的佛法跟大乘的佛法差别在哪里？各位知道吗？小乘的佛法，我虽然心里也这样想，但是我没有去造，没有去做，这不算犯戒。但是大乘的佛法，你只要有一个恶毒的念头，虽然我没有做，但是我这样想哦，恶毒的念头一起来哦，你的罪就存在了。就是大乘佛法的修道人本身随时一定要回光返照，让自己的念头要保持善念，这个是非常重要。小乘佛法跟大乘佛法差别在这里。所以你现在虽然你布施啦，你有供养啦，你有行善啦，你得到福报无量，但是你的心中那种贪嗔痴的恶毒念头，你的罪还是依然存在的。所以他只要求但向心中除罪缘呐，你只要朝着心中赶快把这个罪的因缘，就是贪嗔痴、贪心、嗔恨心、愚痴心，把它消除灭除掉，把它改变，把它转换过来。那么各自心中真忏悔，你从个人的
本性当中，好好去改变，真正的忏悔，这个叫做修道，不是只有修福而已。很多人修福，我很喜欢布施，喜欢结善缘，我喜欢去帮助别人，好啊，这个好，行善不能等，我们都赞叹。但是他心中稍稍不如意的时候，就愤怒，就生气，讲恶毒的话攻击别人。你稍稍有一点不顺他的心意，他马上采取行动要报复你。各位，这种情况就贪嗔痴引起来了。痴就是不懂得是非，不懂得好坏，不懂得选择对跟错，颠颠倒倒，迷迷糊糊。所以往生了以后，愚痴的人就在畜生道里面，懂得吃，但是不了解为什么我会迷迷糊糊的，每天听不到佛法，没有资格投生当人。为什么？因为前世你的愚痴，所以就在愚痴道里面，就是畜生道。所以各位一定要明白，我们要从心中里面来灭除、转换我们罪的因缘，把这个种子改变。我们行善，但是我心中不着相，没有贪，没有嗔恨心，没有愚痴心，光明磊落的、坦坦荡荡的，好好跟世间所有你的有因缘的人和睦相处，来愉快的生活。各位，这个就是叫做修道。修福跟修道是不一样的，各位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，六祖大师苦口婆心的、非常恳切、很用心的提醒我们末法的众生，你一定要从内心当中来改变你自己，必须要从你内心打造一个非常健康、善良、慈悲的心性。那么自然呢，外在的一切随着你的心在转，你心好，外面身体也健康了，印途也开通了，做事情也顺利了。哦，原来各位，这个是你的心所造出来的。所以你看，万法唯心呢，一切唯心造，是你心造出来的。所以你要让自己的印途开通，人生的道路光明，你要从心开始改变起。这个简单的道理，借这个因缘来跟大家报告，这是非常重要的观念，各位，对不对啊？你们听明白没有？听明白。好，谢谢大家，阿弥陀佛。